大家好，今天我想给大家做一个购物分享，木质的这样的一些器皿，还有呢是玻璃的，有2个鞋子可以跟大家去分享，再有呢就是前不久买的几件 Ziggy 城是比较杂，那我们就开始一件外套。一件呢就是无领的西装外套，看上去是不是好基础好基础？这一件呢是一件麻的男士的夹克，第一眼看到的时候我就很喜欢版型、肌理，包括它的颜色的配比，暖色调的砖红和咖色，条纹感不是非常的清晰，它不会特别的强烈，但是它又有一些肌理在里面。这一件衣服就是我跟徐老师都可以去穿的，不是马上我们要去旅行吗？我就带了一件衣服，就是带了好几种可能的穿搭，上身给大家看一眼。像这样的一件夹克啊，穿的不好就没有那种松弛感，或者是过于的男性化。这一件夹克穿在身上的感觉，我跟徐老师穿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他穿上去就特别的休闲、军旅和工装的感觉，而我穿起来，它这里面的这些红颜色就非常能显露出来。我觉得可以搭一些这种同色调色系的一些旧的裙装搭在下面，显得很流浪，但是又很女性化。我准备背这个包，因为它很轻，然后呢，它拍照我觉得又很出片，然后它又有一些很多小的标牌在里面，就是非常的流浪，所以我觉得跟这个衣服也很搭。其实我买过很多类似于这个颜色质感的棉麻的西装，特别是无领的，都有各种各样的小问题。这一件呢，我觉得它是满足了所有我在这个颜色里面、这个季节里面棉麻质小西装的这样的一个要求，所以我准备把其他的不喜欢的都淘汰了，就留这一件。版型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舒服。它是很宽松，慵懒里面有一点点这种文艺的气质，然后你里面穿 T 恤啊，穿背心啊都可以，带一个修长的项链。其实我喜欢穿这种 V 领的外套，很大的一个原因也是因为我有很多项链，有一个空间让它层叠的都可以展露出来。你并不缺这种类型的，可能就因为这样的颜色质地它太好穿了，所以衣柜里一定要有一件，不用动脑筋，你穿出去你就觉得哇，就是它的那种。所以我把其他的不太适合的，就没有那么到位的都把它淘汰掉，就留这一件。Acne 的牛仔裤真的我觉得非常的好穿。首先我觉得它不是版型，是它的面料的质感非常的柔软，穿在身上感觉没有配不上的衣服，细节做的也很好。我是去年买了一条他们家的这个黑色，我穿了以后觉得真的很好穿，宽松，但是它不是特别的拉垮，太舒服了。就是牛仔裤里面可能你就拥有这2条就足够了。还有2件是一个色系的，深浅的紫色，大家都觉得说不太好穿，但是我倒觉得这个颜色是一个非常迷人的，又让你很难忘的，而且我觉得是非常好搭的一个颜色。麻质的，其实可以说它是衬衫，也可以说它是一个小的褂子。我喜欢它的这个拼布，所有的颜色上面的这种染和后处理都做得非常高级，就是这个麻上它都有一些反光出来的很微妙的颜色上的这种变化，所以呢它整个衣服看上去又紫又咖又绿又灰，但是它又是一件极其朴素的，它也是一个男款，简单大方低调的一件外套，面料的颜色特别的迷人，而且丰富，但是它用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版型去表达出来，它的这几个拼色拼得非常的高级。下面我配了2年前买的一条 Ziggy 的这个半裙，我不太穿，是因为这条裙子很长，改短过一些了，但是它还是非常的长。但是这一条裙子我觉得和这个外套非常的搭，所以看到这条外套的时候呢，我就迫不及待的把这个裙子拿出来了。我觉得这样穿一身，它的这种气氛在这个颜色的这种衬托之下就显得非常的到位。
最后一件就是这件风衣。其实这件风衣我纠结了很久，因为呢，风衣确实是非常难得有机会穿的，但是这个颜色我觉得迷人到真的让人无法拒绝。就是我看了好几遍，纠结了好几次，最后当我决定入的时候，它没有我的号。只有这个小号44，但是因为还好它的面料是非常垂坠的，又是一个比较深邃的颜色，所以我觉得它不需要特别大的这种廓形，稍稍有一点点的短，但是如果我里面配黑色的这样的一个吊带裙的话，就刚刚好了。我觉得这种风衣它和这种吊带裙或者是我们的真丝的长裤都特别搭，很流浪，很优雅，非常女性化，骨子里又有非常那种清冷的感觉，面料非常的轻，呈现出来的那种紫一点点都不矫情不做作，就是非常的舒服。所以这件衣服我纠结了再三，在家里面把我自己的风衣理了好几遍，处理掉了2件重的，把这件还是入下来了。确实是这样的一个单品，我觉得在这个颜色上面很难得，我准备也把它带去旅行的时候，如果有一点下雨就把它裹在外面。好了，那这就是我买的从3月底到现在的一些衣服。那接着呢，我给大家看2双鞋，一双呢是 Ziggy 的，它是这个底的，实在买不到我的尺码，男款的40码，配我的风衣也很好看。然后呢，我买了一双马吉拉的这个就是这样。我觉得它穿那种吊带裙啊，就会显得厉害一点。工装裤或者是吊脚裤都非常好看，很轻软，有一点点的大，很舒服。我不太喜欢穿系鞋带的，喜欢穿那种一脚蹬的。就这一双真的是太好看了。马吉拉的这双鞋，我买过它几个不同的款。这双真的超级的舒服，显得整个的脚都薄薄的，真的是他们家特别经典的一双，很好看。坐下来跟大家分享器物。器物呢，也是我非常喜欢和迷恋的。现在都有一个习惯，白天就是一直在工作，到了晚上我要睡觉之前，我就可以点开我的购物车，在里面翻，收藏起来的一些瓶罐啊、杯碟呀，就下单一个，下单2个。累的时候就会用买杯碟来消解我自己的各种压力。我自己的所有的器物都是用的。徐老师呢是这样的，他过一段时间就会迷恋喝一种东西，不一定是酒啊。前一阵儿他喜欢喝清酒，所以像这种类型大小的杯子，这是我在金泽买的，还有这个片口用了好多年，还有2个大一点的喝 whisky 的杯子。这一段时间呢，不是去喝滇绿吗？上次在娜娜家我就发现，其实喝滇绿啊，杯子稍微大一点，玻璃杯才美，可以观察这些清透的茶汤。所以我现在慢慢就开始喜欢买玻璃杯，用耐热玻璃杯去喝茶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买的这几个，买的2个耐热玻璃的杯子都是孤品，有一些竖条纹的这样的一些波浪感的肌理，干净，器型很特别，直上直下的杯子我觉得挺难买的，买不好就很大众化。然后这个也是我淘到的，有一点点磨砂感，比日常的这种茶杯大一点点，但是呢它跟这一只杯子之间的比例关系非常好。还有给大家分享的一下是这个公道，日本的作家做的一个咖啡分享壶，这个还都刚刚徐老师泡的茶都没有洗过，容量也非常大。因为我们家徐老师，你看他的茶壶就这么大，而且这么大的公道在上面捏着的时候，它就不会烫手。这样的一套放在一起，它又可爱好用，关键的话它每个之间的关系又很和谐。后来我又入了一个这个公道，我觉得太好用了，耐热玻璃太难买了。再来跟大家分享的是大
破有记。喜欢收藏玻璃器皿的朋友应该不陌生，菱格纹的玻璃杯呢，我是很早的时候在福冈入了一对，夏天我们用来喝啤酒，在友恋做展览的时候，我收了这一只。想到女儿，我觉得如果有一个适合她的杯子，我们家一家就一人一个。这个杯子其实它的容量不大不小，它又喝不了茶，就有一点点积累。这个咖啡色的是我最近新入的清酒杯，是一个茶色的切面工艺的。为什么买它呢？因为我有这一只在一起，是不是特别的搭？买了一只很喜欢的，我就特别喜欢给它再找一个伴儿，这样一套，喝一杯清酒。那这里一组呢，都是有一点刻花玻璃这个工艺的杯子，这一支我也特别的喜欢。冬天我们就用它来喝 whisky。贵岛熊太郎的，我买了它的片口小杯子，还有这个杯子。最近蛮迷恋这个作家的，好多的空间都在做他的这个展览。我喜欢把不同作家的、不同风格的，但是有一点点关系的这些杯子，能够慢慢把它组成一个系列。这些呢都是有一些几何的、有规律的这些刻纹，包括线条的，然后包括块面的。这个呢又是非常极简单的，就在底座上刻一个。那天当我看到这个的时候，哇，真的是太喜欢了。它不是一个非常轻盈的杯子，它的整个刻纹都非常的深，大家可以看到。又很简单又很有趣，整个的这一组杯子里就显得非常的抢眼和出挑，整个的节奏也就非常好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初夏的时候，在没有工作的下午，晚饭前喝一杯，太爽了，是不是很美好，很夏天？最后就剩下2个木质的托盘了，都是一木挖的。一木挖呢，就是说它是用整块木头挖制成这样的一个形状。这2个托盘其实还蛮贵的，也是我放在购物车里很久，最后也不知道哪天晚上，就是觉得哇，我要对自己好一点，买一样东西。因为我们家早上呢间歇着，有的时候会吃的健康一点，然后有的时候早上就会吃一些面包。徐老师是很喜欢吃恰巴塔，我每次看到他的这些面包放在桌上的时候，真的觉得很美。我觉得就恰巴塔就应该用这种木头的这样的一个托盘去放着桌子上，然后一杯咖啡。今天我跟他讲，我说我要拍这个视频，我说你去买一点吧，然后放上去给大家看一看。我让徐老师把这家面包店的名字打在笔记上面，这家面包真的太好吃了。我最喜欢吃的最近这段时间是他们的一个桑葚巧克力，它有一点甜味，但是又不是非常的齁人，配上一杯黑咖啡，哇，绝了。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超美的？是不是超美的？或者你烘好了以后把它切成几块，然后堆在这个上面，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放面包该有的样子。这个托盘值得拥有这样的面包这个呢，我就可以放一些大块一点的这样的一些面包，然后把它切几个大块放在里面，它更有一些工艺感，差几一些。然后这个呢就更加浊一点，一个是黑色，一个是木色，真的都非常的好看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这个购物分享又是非常长的一个。其实我觉得买东西是既可以让自己非常愉悦，也是在锻炼你判断力，然后锻炼你对生活的理解。可以不买，也可以少买，但是我们每一次买东西的时候呢，都让自己能够获得一些方方面面的不同的感受吧。好啦，那今天的视频就这样啦，拜拜。